说着说着话就是这样子的。这种是膈肌痉挛或者是膈神经导致的。这种方法你可以用2个手压住2个眼角，压住眼角往上推，往额头上推，这么一推，打嗝就过了。还有一种就把膈神经拨拨，打嗝也过了。还有一种效果是超级好的，就是一杯微开水，喝一口，一大口水，这个水含到嘴里，听好是含到嘴里，不是咽，含到嘴里之后，然后弯腰，使劲撅屁股，使劲抬头，使劲弯腰，使劲抬头，你往下咽那口水，咽到嗓子的时候，感觉像咽一个石头带着筋儿一样，那么难受，还拉嗓子。你那一口水咽下去，打嗝就好。